妈。妈，疼多久了1个多月了。这儿疼吗？嗯。这儿呢？哎，这里也疼。这上边也疼吗？有点疼。大夫，您看我这是什么问题啊？淋巴炎吗？这个还真不好说，刚才摸着有肿块，但这个可能性啊也很多。您说的这个可能性都有哪些呢？有恶性的可能吗？有这个可能，但是还需要进一步检查才能确诊。现在只能说怀疑是乳腺上的问题。你今年45岁了，是吧？对。我给你开个单子，今天周日，你明天过来做个钼靶，2天出结果，结果出来了会短信通知你。啊，谢谢医生。请23号王冲到1号诊室就诊。您验的钼靶报告出来了没有？出了，直接6级。哟，那得尽快做出手术方案了。昨晚杀了完了，估计得全切。请24号苏阳没扩散就不容易头佛吧？是呗，他隔壁床那个没控制好，化疗都来不及了。我昨天不是陪床吗？就发现他连安排后事呢，房产证、银行密码都说了，家里围了好多人。病人对自己都失去信心了，太可怕了。可不是嘛？哎，你说现在这乳腺癌发病率这么高啊？汤屋还有一个，才20来岁也得这病。哎呀，这小姑娘是太可怜了。请25号江聪到4号诊室就诊。小姐你好，你好，请问你找哪位？我约了那个彭旭，彭总。彭总，我看一下啊。哦，方圆。哦，您是方圆方先生是吧？哎，您跟我这边请。哎。好，您这边请。哦，这边吗？进。彭总，方先生来了。哦，师哥，彭旭，哎呦，好多年不见，来，坐。哎，呵，你这高大上啊！我今儿啊太忙了，好几个会，我就不给你沏茶了啊！不用。师哥，你看咱们认识这么多年了，我就直奔主题了啊！哎，你说，你的这个简历呢，我看过了，你的资历、经验以及能力我都很看好，只不过要来律所上班，我觉得可能还是不行。是不是因为那证啊？我考证没问题。就算是吧，但也不全是。怎么说？这个律师资格证呢，是律所的敲门砖。
我觉得啊，以你这个年纪去考司考可能有点困难。哦，当然，师哥，我并不是怀疑你的能力啊，只不过你拿了证，到我这儿来上班，你是要从 entry level 做起的，也就是最低职级 legal assistant， 法律助理，工作量很大，薪水很低。师哥，你比我大3届，45了吧？啊，这虚岁。这个法律助理的职务呢，是要拼体力的。所以从这一点上来看，我觉得可能还是适合20岁出头的年轻人来做。他们刚毕业没钱，比较适合这种苦工。其实我考证其实一点问题没有，而且从初期做起，我也。师哥，要不这样吧，你呢，再好好的考虑一下性价比。你看，你考司考复习就得1年半载的，然后到我这儿来做助理，怎么也得1、2年。就算你到律所里当上律师了，可能也该退休了，是吧？是，啊，这律所现在退休就50来岁就退了，是吧？师傅，啊，师傅走吗？什么走吗？您不在这趴活呢吗？哎，小伙子，你哪只眼睛看着我这造型像是趴活的？我看你像收费的呢。我这就琢磨着，怎么这收费的条件还这么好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还以为您等客人呢，想着还能捎我一道。我这急着给客户送文件，我都等半天了，都没等到车，可着急了，我都快迟到了。不好意思啊，那个我先走。哎，小伙，你是不是在这楼里上班啊？啊，这楼里边的公司是不是都挺孙子的？啊，挺孙子的啊！你上哪儿啊？我去大陆那边。大望路啊？您顺路吗？非常不顺路，但没关系，我可以送你一段，我给你拉地铁站，你行不行？你坐地铁过去，最近有点塞车。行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多少钱啊？哎呦，什么钱不钱的，你上都上来了，不要钱，免费送你。哎，谢谢师傅。师傅，嘿嘿，这成司机师傅了我。啊，那现在记着。啊，好。哎，文姐，一会儿瑜伽课啊，你出来了没啊？别去上那瑜伽课了吧，你碰到那个小诺，你不别扭啊？我有什么好别扭的？他开班，他是老师，我是学员，没必要找这个别扭。咱虽然说是办了卡，但是咱可以换班，咱换一班啊。我觉得不仅要去，而且要理直气壮的去。我们现在是消费者。双手持平，向上仰，仰。好，保持重心，呼吸。双手垂直，向后仰，呼吸。不去，保持呼吸。我不是好好听着呢吗？好，我们起身。这个动作啊，
这个动作啊，其实对我们的腹部核心力量还有我们的脊柱有一个很好的矫正，还可以帮我们缓解压力。来，我们再试一下。说的多好啊，头头是道的，多有道理啊！说的跟做的完全是两码事儿。你小点声。好，起来吧，放松，大家可以起来了。今天咱们的课就先到这儿吧，谢谢。彤姐，你能不能劝劝他，让他别这样？这样我以后怎么上课？行，我跟他说说，你也别往心里去。他最近就爱跟自己较劲。我知道，但是他这样的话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上课。如果他再这样的话，我只能把他轰出去了。把谁轰出去啊？不是把我轰出去吗？没有没有，他跟我说动作呢啊，是吧？宋倩姐，我就是说您呢，您不能这样。你这样的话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上课了。哟，你还没有办法？你不是最有手段吗？别说，这是又挑拨我和我姐妹的关系呢。你当小三当习惯了吧？哎，你别这么说。谁小三儿啊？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你们俩都离婚多少年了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还真说对了，我跟乔卫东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不就完了吗？我现在说的是我的家庭，我现在跟我女儿是一个家庭，你现在是我和我女儿之间的小三儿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别说了，我劝你手别伸得那么长。英子去自己父亲家，这事儿有错吗？没错。我是乔卫东的未婚妻，我去自己未婚夫家有错吗？没错。那不就完了吗？我怎么伸手了？我没有伸手。你没伸手？你手伸的还不够长啊！你没伸手，那燕窝就跑到你手里去了，那燕窝就跑到你嘴里去了。好了，不说这事儿了，怎么又说这事儿啊？不说了行不行啊？原来你是冲着燕窝呀？那是英子给我吃的。你说好，如果你介意的话，我买一盒陪你不就完了吗？我用不着。不是，我觉得不说了行不行？我觉得英子以后难免会去自己爸爸家，而且我跟乔卫东以后一定会结婚的。那我跟他结了婚之后，我就是英子的妈了呀。你说什么？哎，你别说了，你说一个。你是亲妈，我也是后妈呀。那后妈也是妈呀。我觉得是这样，咱们俩和和气气，以姐妹相称，这样不好吗？谁是你姐妹啊？你别说，谁是小梦，你别再说了。我告诉你，孩子只有一个妈，任何一个孩子只有一个亲妈。英子的妈就是宋茜。你如果跟乔卫东结婚，那是你跟乔卫东之间的事情，你只可能是乔卫东的妻子，你当不了孩子的妈。而且，如果说姐妹的话，我跟她是姐妹，跟你没关系。你赶紧去准备你的下一堂课。你别说了，去，你过了课就不说了，不说了，走，不说了。喂，哎，苏总，哎，你好，哎，我方圆，哎，你好，啊，对，我现在不在那个永健商业了，哎，欧总，你好，我最近待岗状态，您最近有没时间呀？哎，飞总啊，你在开会是吧？啊，最近有点忙，行，没事，不着急，好久联系，希望大家有什么好事多想着我啊。红包虽小，情谊不懈，小小红包。哇塞，这抢钱不要命啊！哎，圆哥最近待岗了，大家都听说了是吧？哎，我到家了，你到家了吧？我也刚进家门。我再叮嘱你一句啊，你看你今天啊，架也吵了，脸也翻了，是吧？你
这个差评也给人差评了，回家就别再跟英子闹了，听见没有？我给他差评，我都不应该给他写不满意，我是非常特别极其不满意。你说他哪儿好，哪儿比我好啊？这英子怎么会喜欢他？喜欢他哪儿啊？什么喜欢他什么呀？我都说了800遍了，因为他不管他，是吧？乔卫东也不管他，啊，那个谁，小梦更不会管他了。你管他，你管他就不对。现在的孩子，谁管他，他跟谁气，他跟谁不高兴。方一凡也是这样的。你要试试不管英子试试看，对不对？你听我一句，真的，别跟英子闹了，别跟他较劲了。2个人吵架总得有一个人先服软，他不服你就服呗，谁叫咱是妈呢？我告诉你，咱们得嘴上硬，心里软。啊，我干嘛要服软呀？我也没错，反正这次我绝不服软。你不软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跟他来硬的，你把他逼死啊啊！哎呀，反正什么软的硬的呀，我也不会。我想好了，我先冷处理。你怎么个冷处理啊？哎，不是不理孩子了，反正该做饭做饭，该煲粥煲粥，但其他的事儿我也就不多问了。我觉得他应该好好的想一想，反思反思。你要是真能这么做吧，我也挺服你的，是吧？就不说话，就给他干活，就当自己是空气。行，你要做到了，你告诉我一声啊，我支持你。我也支持你。哎呀，你说咱们这个当妈的，真对孩子也下不了什么狠手，稍微对孩子不好一点啊，自己还更难受呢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做饭去了。哎，别呀，再说会儿啊，你不是不理他吗？是不是啊？那也不能让他饿着呀。哎，就这么说说。行，先这样啊。好，我挂了啊，回头我再给你打。我也刚到家。挂了。嗯，你是刚到家是吗？我怎么觉得刚才恍惚间觉得你已经回来得有半个小时了？真能聊啊！俩人下午练瑜伽聊一下午，回来路上聊一路，到了小区一分手，啪电话通上了，真是有瘾。我不是没说完吗？然后我就想着早点回来见你，这样不耽误时间。哎，等会儿啊，把这信息发完。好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我跟宋茜去上瑜伽课了，我俩跟小梦吵了一架。你们俩可真行，就不能换个老师啊？行，不说这事儿了。你今天怎么样啊？这工作找的什么情况啊？我去我师弟那儿了。怎么说？他们那儿发展挺顺利的呗。是吗？那什么意思呢？什么意思？就弄得好啊，他们公司。我跟你讲，那公司一栋大楼里边有7、8层是他们公司的大律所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那办公室装修的，层高得有4米，真的，屋子里摆着这种后现代的那种雕塑，一看那名家创作的啊。我那师弟西装革履，身材管理的还特别好，这是挺不错。怎么样？那给你提供什么职务啊？跟我没什么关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现在司考还没考，我连律师证都没有，我到那儿怎么着？而且他说了，我现在去了啊，现在得准备司考，就算我在努力，现在玩命考下来了，拿个律师证，到那儿先当这个叫什么律师助理啊，当律师助理干几年，然后再当助理律师，等我多阵干到律师，估计都快退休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事儿跟我没啥关系。没戏啊？没戏。那你刚刚说什么顺利啊？我说我这师弟的公司发展挺顺利的，挺好的，但是跟我没什么关系。我后来跟路上还想了呢，童文杰，我45岁了，45岁，我真的啊，跟一帮小孩做助理坐一块儿，那帮孩子都20来岁，20出头大学毕业，你说他们见着我是叫我叔叔啊，还是喊我大爷呀？哎，我还是算了吧。我今天早上就说过这个话，咱们跟80、90后没有什么竞争力，知道吧？不过呢，我今天在那受挫之后回来呢，就采取了第2套方案，叫做红包雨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呀，在我经常活动这几个群里边啊，他们分别是这个，你看看啊，一个是律师这群，还有我这以前叫春风化雨这个老同学群，啊，还有这个金融大佬群，这几个群里，我一个群里扔了100-200块钱红包，4个群扔了800。那他们反应激烈吗？那相当激烈，你看秒没。那怎么样？有几个人给你介绍工作了？一个没有。800块钱打水漂了？也没有打水漂，打到我心里去了。真的，这800块钱我跟你讲，我得到一血的教训。你看啊，我一共发了68条微信，今儿你瞅瞅啊，回复的25条，
之后回复了25条，25条里边回表情的、笑脸的、OK 的啊、微的啊、赞的，去掉之后还剩7条是文字，文字分别是：好的，保持联络，谢谢，师兄冲压，冲你压，冲什么压呀？冲压啊！加油，师兄，冲压冲压，就这个。我终于明白了什么叫做人脉。哎，媳妇儿，你知道什么叫人脉吗？我跟你讲讲啊，人脉是这样的，人脉啊，不是说你往前随便一溜达就碰了一人，哎，你就有机会了。人脉不是你认识多少人，人脉是多少人认识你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说你有这个多少事要央搁着别人，是别人有多少事央搁着你。人脉就跟这印名片似的，是吧？发名片，人脉不是说你发出多少张名片，老发名片得干嘛呢？房屋中介，搞销售的，对不对？你收名片啊，好，你可以呢，这好，这领导真是给人管事儿，这就跟印名片是一个道理。比如名片啊，这名片啊，我就不多印，就印俩字儿，马云，啥也不用说，马云，对吧？姚明、黄渤，是吧？这不，你不需要再解释你是谁了，凭脸人就知道了。没本事的，你看你印仨字儿，对吧？印仨字也可以啊。比如说你马化腾，这还用介绍你是谁吗？你换一人，你比如马蛋腾，不是那个蛋，马蛋腾啊，马年诞生必定飞腾，马蛋腾，你写上啊，顺义区啊，养鱼协会会员。啊，平谷县蝈蝈协会的小组组长，你说写这有什么用？一堆 title 代表你 nobody， 咱现在就是没人脉，你扔一堆红包啥用没有。哎，我今天从我那师弟那儿那个楼上一下来，我坐路边在这想，我也是一老帮菜了，我怎么办呀？我未来怎么办呀？正在这时候，一小伙子敲窗户，啊，把我当成那个开滴滴快车那个了。后来我想热心肠呗，送了一段，送路我就琢磨，其实实在不行了，我就当个出租车司机去，开个快车，开个滴滴也挺好啊，是不是？一个月也能万八千的呀。我不同意啊！我坚决不同意。为什么要开车啊？你这别歧视人司机也不对吧？我不是歧视人司机，我是歧视你。你这点骨气没有啊，方圆？咱们政法大学毕业，准总监是吧？10年寒窗。你去开车，对得起你曾经的理想吗？不可以，不同意，坚决不同意。我知道找工作找急了，不急啊，刚开始，不许急，听到没有？哎，我有时候在琢磨啊，我老就是觉得，我有一个什么功能还没有发挥出来。我老觉得，你看我兴趣挺广泛的，我喜欢养鱼呀，逗个蝈蝈啊，看看评书啊。可是我一看这些法律的东西，一看合同，一看这些文件，我就头疼。我跟你说真心话啊，你说我们这次其实公司被并购啊，其实没走几个人，可能就我走了啊。好像我们那部门就我走了。那我觉得，方圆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觉得跟你的能力没有关系，可能恰恰是因为你的能力好，他们才嫉妒你，把你给弄走了，很有这种可能。你是这么理解的是吗？是啊，不是，哎，你知道吗？就刚刚你在说这段人脉的时候，我特别崇拜你。我就这样。对，我想我老公明明一个失业的，这个在家的一家庭主妇，说起人脉来说的一套一套的啊，非常有创意。你让我又重新了解了这个词儿，可是他这么能够讲道理，为什么还失业呢？我在琢磨，我到底喜欢他什么呢？是什么吸引了我呢？我爱身体健康，思维敏捷啊，而且我这人乐观向上，知道吗？所以你不用担心，方圆，不着急。行，着急什么呀？不急，豆皮是豆皮，着急是着急。我觉得有一天我一定能找着一工作，这工作呢，我又喜欢，又有意思，又自由自在，挣钱还多，受人尊重。哎呀，这你就想多了啊！是，确实想多了。哎，媳妇儿，那个你既然说你要养我，今天我这800块钱你是不是给我报了呀？现在就报啊？报了吧，要不这钱包里一点零钱都没有。那你亲我一下。
多少钱？800。你这有种包养我的感觉。哎，怎么起这么早？这说早饭我做吗？睡不着，我5点就醒了，闲着也是闲着。怎么了？没睡好？你看你眼圈黑的，哎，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啊，没事没事，这偶尔睡不着一次不是很正常？你赶快去叫洋洋起床吧。起了自己上的闹钟，正刷牙呢。哎，真不用我搭把手？不用不用，你赶快去洗漱穿衣服吧。辛苦你了啊。哎，洋洋，都复习好了吧？差不多了。记住了，一会儿拿到卷子，先别急着做，认真审题，啊。哎呦，哎呦呦，不是怎么搞的？人站在旁边还扑了呢。你看这个鸡蛋也是，刚才我过来的时候不是都煎好了吗？怎么不盛出来？你看糊成这样了，赶快倒了吧！不是说是这个糊的东西。行了行了，我又不是故意的，这不就糊个鸡蛋吗？重新煎就好了，哪那么多话呀？不是我说什么了？我不就是让你看这点火吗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妈，您没事吧？好好的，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那桌上有面包，你先去吃吧。鸡蛋我再给你煎2个，牛奶我重新煮。妈，您别忙活了，我喝凉的就行。喝凉的？那你考场上要拉肚子怎么办呢？你这还做不做了？哎，都出去吧，出去。妈怎么了？从来没看过她这样。谁知道，一大早跟吃了枪药似的。你别操心了，赶紧吃。一会儿我在路上问问。妈，妈，你醒了吗？啊，你说。
你还生气啊，妈？是我错了，妈，你别生气了好吗？没生气，我就是昨天晚上批卷子太晚了，批到半夜3点多，现在困得有点晕，想再睡会儿。冰箱里给你留吃的了，面包、牛奶，哦，还有八宝粥，你随便吃吧。来，葱油饼。哇，爸，你这放了多少葱啊？葱油饼，葱油饼，不搁葱那叫葱油饼啊！但是今儿不是考试吗？我多搁点葱给你提提神儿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手机呢？啊，手机我在这里手在这儿呢。不是你一天到晚出幺蛾子啊！大早上你搁那么多葱，一会儿上公司怎么跟人交流去？啊？那要不然那什么，我那儿还有那个没放葱的面，我再给你烙一个没葱的。行。糖饼啊，行。啊，俩人你吃饭就吃饭，你别看了。对，快吃饭。我背2篇范文。背范文？你这脑子也不能这么用啊！我要是脑子好用的话，就不用背了。雷儿，真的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不用着急再看了，你多看一行也没有什么用啊。你这个脑子省着点用，高考的时候再用。快吃饭。童律师，我跟你讲，据不科学的统计啊，不完全统计，人大脑只有10%用上了，90%都没用上，所以脑子用不完，敞开用，就怕那不用脑子的，知道吧？对，我再看2篇。你不要再看手机了，你怎么回事？赶紧吃饭，别看了。吃饭别玩手机了。不是正事儿，英子给我发微信了，说方猴家里断粮了，给我带点吃。断粮了，没饭吃。哦，这苏佳也太狠了，不就玩2天乐高吗？连饭都不给吃啊！行了，饭都堵不住你。大人事大人事你别管啊！你给英子打包点饼和这个，一会儿带去。我就把这整张给带走得了，好吧？方一凡，你看你爸爸一早上起来给你做这么多吃，你都不吃，赶紧抓紧时间吃。你知不知道爸每天啊早饭、中饭、晚饭忙得要命？你看你们早点起来，趁热吃，你这吃的急急忙忙的，吃不踏实。早饭、中饭、晚饭，你哪有时间做中午饭？你不上班啊？不是，你爸那意思就是，他要是不上班，不是得给你做中饭吗？是吧？对啊。几点了？现在？这是起碗，全体起碗，我跟你讲。快！方一凡拿着走吧。咬着走吧，行。来啊，快！要吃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小姨。谢谢小姨。方一凡，把你这蛋拿好了。我拿好。拿着。好。走。等，还是英子那饼带着。好好考啊！门带上。哎呦，这一大早兵荒马乱的。我知道，差点说漏嘴了。早饭、中饭、晚饭，你说我说中饭干嘛呀？早饭、晚饭，我怎么想起来说他们一中饭呢？真行！哎，那还有宋倩宋老师不给人强子做早饭，
孩子就饿了，这能成吗？我估计啊，这2天还在气头上，也是上点手段，是吧？过2天就好了。是，但这事儿说到底还是赖乔卫东。乔卫东这回确实挺孙子的，这事儿干的。哎，你有没有劝宋儿啊？这样，可是你说这事儿搁谁心里都别扭啊。那宋茜带着英子，本来一个人多不容易的。真是都不容易。哎呀，都不容易啊！这大早上起来，你看看啊，一家一户的，谁容易？我还送孩子的啊，上班的，同志们都不容易啊，都不容易，都不容易，都不容易。你就让他一下，平时不是都让的吗？太没规矩了，就不能老惯着这种人。你今天火气怎么这么大？哎，是不是心里有烦心的事儿？你别憋着跟我说。有什么好憋的？谁还没有一个烦心的时候？今天早上一起床啊，心情就不好。昨天晚上还好好的，是不是因为我喝酒，还是因为什么事儿？我没事儿。当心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你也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没事。那你干嘛非得跟他抢？那多危险！怎么开的车呀？这是。怎么开的车呀？这是，看看，会不会开车呀？我怎么开的车？你是怎么开的车啊？讲不讲理啊，大姐？你撞得我，你追尾了。我在正常的路上排队，我正常的行驶，你不排队，你超过来就想插队啊？你看好了，地上那是虚线，法律都允许我变道，你不让我变道啊？你懂不懂规矩啊？哼，北京这个堵车都是你们这些女司机搞的，懂不懂交通法规啊？追尾了你还有理啊？你就事论事啊！你怎么还上升到人身攻击了？女司机怎么了？女司机怎么了？女司机我们也是正规驾校里学出来的。拍下来我，这，哎，你等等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全责，我们全责，你把话说清楚了，都少说两句，都少说两句，少说两句啊，少说两句。你别管老纪，你上车去，本来也不该你插手的。你说明白了，女司机怎么了？女司机怎么了？行，我不跟你争了，好吧？我和警察说。你去说，我看你能说出什么来。真是恶人先告状。你少说两句，这影响多不好。你怕影响不好是吧？那你打车去吧，你打车上班去吧，哪也不用你管的。哎，不是你干嘛去啊？挪车。不好意思，我晚到一会儿啊，这个车碰一下，没事，马上已经处理完了啊，好，都处理完了，咱们全责吧。什么破规矩啊！明明是他插队，还别我的车，倒成了我的全责了。小点声，这还讲不讲理啊？小点声，大伙都看着呢。看着怎么了？我哪句说错了？好，都没错，事情处理完了吧？咱们走吧，有什么事车上说啊。你是不是觉得我说的话，我的处理方式不对啊，不合适是吧？不，没有嘛。行，那你自己处理不好。不是干嘛你？给，我上班晚了。哎，你把车钥匙给我干什么？你不开了？不开了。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快点！所有同学动作快点啊！快点儿！以后啊，都给我听好了，全向林脸儿这个速度看齐啊！快点儿，都看，还慢慢悠悠的，快点！黄指堂，放个书包，你还说小话啊？快点放，快点走！水杯放下。考几回试了，还记不住规矩啊？你知道高考就算作弊，知不知道？还闹！乔英子，你干嘛呢？怎么还吃呢？你赶紧吃2口算了。
烤完以后再吃吧。这为什么早饭不在家吃好呢？一凡，这是可得好好发挥啊！是啊，肯定的。争取再给我们班垫底。你滚！那是季阳干的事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动作快一点！你看他还在装，慢悠悠的。他们班真惨，李姐夫天天在那快点！还是咱班好。他们老师多好。都干嘛呢？啊，马上考试还在这聊呢，赶紧去！他们俩越来越像了。